伴随三季报披露完毕，中国服饰市场主要零售商亦悉数发布7到9月业绩，多数公司收入表现正面，但同样增长放缓的情况明显。至于盈利方面，行业则普遍出现下跌情况。三季度，海澜之家收入30.288亿元，同比下滑6.09%，上年同期为32.251亿元。期内纯利下跌7.72%至5.622亿元，上年同期为6.363亿元。扣非后三季度纯利4.677亿元，同比较2017年三季度6.258亿元，大跌25.26%。1到9月，海澜之家收入130.424亿元，同比较2017年前三季度124.773亿元增长4.53%。而上半年增幅为8.23%，报告期内前三季纯利26.282亿元，较2017年同期增幅4.66%，上半年增幅为10.20%，扣费后纯利增幅1.21%，由24.786亿元增至25.087亿元，上半年增幅10.16%。至于市场一直关心和质疑的存货，截至9月底达97.338亿元，同比较2017年9月末84.927亿元，大涨14.6%，增速远高于同期收入增长，占总资产1/3，占收入的74.6%。三季度集团电商业务收入7.751亿元，按年增29.36%，占比由上年同期4.90%提升至6.08%。截至9月底，海澜之家600398 SS 集团共运营6401间门店，季度净增609间，总部位于上海的拉夏贝尔服饰有限公司603157 SS 6116 HK 三季度收入下滑6.58%至18.219亿元，上年同期为19.503亿元。纯利则暴跌94.10%，由5798.3万元减至342.0万元，其中持续经营业务更是录得755.3万元亏损。前三季度拉夏贝尔总收入62.007亿元，按年跌0.50%，纯利大跌29.58%至2.392亿元，上年同期3.397亿元。扣非后跌幅更达43.31%，由2.952亿元跌至1.674亿元。上海公司称，前三季收入下滑，主要因 Pirelli 和 La Chapelle 品牌专柜渠道调整以及优化产品组合升级过程影响，导致收入分别下降13.47%和7.92%。而公司女装品牌 Candy S、男装品牌 Jack Walk、Pod、Marc X 品牌以及童装品牌 8M 前9个月收入分别增长21.96%、17.97%和96.43%。截至9月底，集团共运营9625间门店，同比净增177间，总部位于宁波的服饰公司太平鸟服饰603877 SS 三季度收入增幅14.51%至17.188亿元，上年同期15.010亿元，纯利增幅13.93%，由7480.1万元增至8521.9万元。前三季度，太平鸟服饰收入按年增13.14%至48.880亿元，上年同期为43.204亿元。而该公司上半年收入增幅为12.41%。1到9月，公司纯利2.823亿元，较2017年同期1.664亿元，大涨69.72%，扣非后纯利增幅49.95%至1.169亿元，两项增幅均远低于上半年的115.31%和748.62%。报告期内1到9月，太平鸟男装、太平鸟女装和太平鸟童装收入分别大涨9.33%、19.22%和24.16%至18.265亿元，
6.656亿元和5.610亿元，但三项业务营业成本增幅远胜收入，分别录得 18.31%、20.09% 和 38.13% 的增幅，导致三大品牌期内毛利率均录得下滑。公司称，太平鸟童装毛利率大跌508个基点，主要由于压大线上销售力度和加快处理过季存货所致。前三季度，太平鸟服饰电商收入 11.271亿元，较上年同期增长 16.16%， 而上半年增幅 29.12%， 电商毛利率改善50个基点至 44.94%。 截至9月底，太平鸟服饰共运营4431间门店，同比净增258间，